2021法国驾照第20套考题，由小狗子陈皮为你中文讲解。欢迎观看，多多留言哦。Ce piéton court un gros risque dans la situation. A. Réponse A. B. Réponse B. 31题，这位行人在 A、B 哪个位置上有很大的危险呢？两辆车的倒车灯都亮了，也就是大巴车在倒车。A 行人所在的位置，大巴车司机可以从后视镜中看到，所以会注意避让行人的。而 B 行人所在的位置正好是驾驶员的盲区，在车后谁能看见呢？所以行人只能自保，但也是最危险的位置。所以这道题咱们选择 B 选项。Une ceinture de sécurité distendue augmente les blessures en cas de choc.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32题，题中问这样松弛的系安全带在发生车祸碰撞时会增加伤害吗？是的呀，安全带没有固定好，我们撞车时人也会在车里乱撞，当然会增加伤害了，所以选择 A 就对了。关键词 distendu 松弛的。L'aide active au stationnement dispense le conducteur de la gestion. Du volant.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Des pédales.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33. 停车辅助系统减轻了驾驶员对方向盘的管理。选 Oui 是的。减轻了对刹车踏板的管理吗？选 Non。又遇到了高科技的问题了，这里给小伙伴们科普一下哦。首先，这一功能呢，主要是在停车时，可以通过车体雷达测量出一个停车的空间，并且呢，可以控制汽车的转向，也就是方向盘。而驾驶员此时呢，要密切监视汽车周围的区域，并按着中央屏幕上显示的说明进行操作，例如选择档位倒档还是前进，调节和保持安全速度，刹车并停车。所以问题一，辅助控制管理方向盘是可以的，但掌握车速控制刹车踏板还是需要我们驾驶员控制的，所以最后答案选择 A 和 C。 Ce camion transporte des matières dangereuses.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34题，题中问这辆大货车中装着危险品吗？是的呀，车前或者车后有橘色的牌子，上面写着数字，意思呢是代表不同的危险品，所以这道题我们选择 A 选项。Ce cadran indique la vitesse du moteur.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C'est une aide utile à l'écoconduite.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35题，题一问这个仪表盘标出了发动机的转速吗？是的呀，比如启动车子的时候，发动机的转速要达到2000时，我们松开离合，车子缓缓启动，所以题一选择 A。 题二问它会帮助我们节省燃油吗？是的，多少转速用几档都是日后学开车时最迷糊的问题了，但转速和档位的配合确实能让我们的车子省油或者耗油多。这道题我们最终选择 A 和 C。 Bien utiliser un GPS, c'est le programmer avant le départ, réponse A. Le programmer pendant le voyage, réponse B. En circulation, il vaut mieux regarder l'écran, réponse C. Écouter les indications, réponse D. 36题，题一问为了很好的使用 GPS， 我们应该出发前还是途中调节它呢？当然是出发前就把目的地输入进去，然后跟着路线走了，途中再去调节 GPS 会很危险的，选择 A 选项。
题2问，进行过程中，我们最好是看屏幕还是听指示呢？当然是用耳朵听啦，总看屏幕会错过行驶过程中的很多重要信息，所以这道题咱们选择 A 和 D。 Je peux dépasser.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37，题中问，我可以超过去吗？当然可以啦。现在所在的车道是慢车道，地上是虚线，不是实线，也没有禁止超车的牌子，所以我们看后面没车时就可以超过去了。选择 A 选项。L'indication de la pression des pneus se trouve dans la notice d'utilisation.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Sur la carte grise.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38题，胎压数据我们可以在哪里找到呢？在使用手册里吗？是的呀，使用手册里会记录的很明确，前后轮胎胎压数据和装重货时的胎压是多少，都可以找到的。一般胎压记录在使用手册上或者驾驶员门旁边都会找到，但记录在行驶证上吗？那没有，一张纸上哪能什么都写呀？这道题我们选择 A 和 D。 Il est préférable d'attendre pour dépasser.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39，题中问，最好等一等再超车吗？是的，左右都有自行车，这样的树林里呢，我们最好离非机动车 1.5 米远。很明显，左右都需要 1.5 米，有点难度哦。而且前方有减速带，如果现在加速超车，那么到了减速带，我们也会手忙脚乱的。所以还是等一等吧，选择 A 选项。Pour signaler un accident, j'utilise un triangle. Sur route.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Sur autoroute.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40，这道题是问出车祸时如何摆放三脚架的问题，在一般公路上使用呢，还是在高速公路上也可以使用呢？这道题小伙伴们都记住啊，出车祸后三脚架要摆放在车后30米处或者弯道处，提示警告其他车辆前方有车祸，要小心慢行，但绝对不能放在高速公路上。高速上车速那么快，也许没等我们放好三脚架，又会出一场车祸呢。所以高速上出车祸，一定要尽快撤离现场，到隔离带后等待救援。这道题我们选择 A 和 D。 欢迎点赞加订阅，也感谢小伙伴们纠正错误。小狗子陈皮继续爱你哟。